2016年的全国两会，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提出了要建立亲亲政商关系。 作为国家高端智库，中国人民大学国家发展与战略研究院在今年的2月份发布了《中国城市政商关系排行榜》。这份排行榜的话，聚焦了285个内地的各大城市，同时聚焦政商关系也引发了极大的关注。这样一份调查报告，在它的过程当中遭遇了哪些难点呢？而同时，这样一份调查报告聚焦政商，又会带给政府层面和企业层面哪些启示呢？ 正对面，我们特别邀请到了人大国发院的聂辉华教授，听一听他怎么说。因为我特别注意到啊，在今年的2月份，可以说我们国发院发布了《中国城市政商关系排行榜》的这样一个调研报告，而且特别是大家一听到政商关系，大家耳朵就会竖起来。这么的一份沉甸甸的这样研究报告，它的这个出炉的背景是什么？为什么当时想做这样一份报告，然后专门来评估城市之间的这个政商关系的情况呢？哦，是这样的。 就是您知道，就是18大以来啊，中央非常重视改善营商环境和建立新型政商关系。比方说，2016年的时候，习总书记在全国两会期间提出建立亲亲政商关系；然后2017年7月份的时候，习总书记呢在中央财经领导小组会议上又提出要建立稳定、公平、透明、可预期的营商环境。这个事实上呢，这个以放管服务为抓手的营商环境建设一直是本届中央政府最着力的工作之一。所以在这个背景下呢， 我们作为国家高端智库、人大国发院，我们最主要的目的呢，就是用学术研究为国家献计献策。那么通俗的说，就是集国家之所急，想国家之所想。所以我们当时就想到，我们这个团队政企关系研究中心就准备搞一份这个城市级别的政商关系的排行榜。所以这是你们第一份城市级别的政商关系的排行榜？对，在全国也可以这么说，因为我们是全国所有城市级别的排行榜，这也是在全国也是第一份。 那这个排行榜最后的话，有一些什么样的这个部分，可以说你们做完调研之后，你们自己也很惊讶的，或者这份这个排行榜的这个调查报告，你自己觉得有哪些部分是特别值得来说一说的呢？我觉得它有几个结果还是应该引起重视的，就是第一呢，我们发现，比方说我们排了前10名，前10名的话，前5名分别是东莞、这个深圳、上海、北京和广州，基本上都是南方城市。 基本上可以这么说，就是在亲近政府方面，南方城市做的比较好。在清白方面，南北城市呢平分秋色。这个结论呢符合直觉，但是之前呢没有这么系统的调研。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是，一般来说经济越发达的地方，营商环境或者说政商关系的评价更好。第三个呢从地区来看，东南沿海相对更好。第四个呢从城市级别来讲，越是高级别的城市，它的政商关系越好。第五个呢就是， 因为我们除了考虑亲近之外，还考虑了清廉。但在清廉方面，一些偏远地区、中小城市也可以做得比较好，这个一般人也没有想到。国家领导人出访的时候都会谈到有关于营商环境的部分。其实这个营商环境不仅仅是外界关注我们，其实越来越多的中小企业、民企也非常关注营商环境的这样一个情况啊。这份报告你觉得带给我们最大的启示是什么呢？要看对什么人。对地方政府来说，它可以对标，就是他知道 自己跟目标城市差什么差的什么地方，比如有个地方我找到我们，一定要让我们给他出具一个深度报告，就是他跟他的对标城市在哪些方面有差距，每一个指标差多少，怎么改进，就他们高度重视这个。第二个呢，就是对于企业投资者来说，他想知道哪个地方值得投资，哪些地方投资的环境比较好，他会特别重视这个。第三个呢，就是学术界，因为学术界就是属于基础数据，以前没有这样的基础数据，所以有了这个基础数据之后，很多人都表示要在学术研究中引用这份数据。 特别想跟你聊一聊民营经济，因为我们最近看到国家领导人相继对于民营经济这样一个处境困难的这个去表态，然后强调民营经济在这个整个国民经济当中的一个地位的问题。然后我们看到，无论是国家主席习近平，还是甚至之前在这个天津达沃斯的这个国务院总理李克强，都分别来进行表态。为什么在这个时候 民营经济的这样一个表态会集中的来在政府的高层来进行，同时的话，因为我们看到，因为在这个反腐高压的态势之下，很多的这种官员的懒政行为，似乎也成为了导致民营经济它这种处境困难的一个原因啊，你会如何来看待呢？我觉得最高层频繁的对民营经济的支持表态，背后有深刻的这个经济环境的原因。最主要的原因是经济下行，其实我觉得不存在外界说的阴谋论 或者是说国际民退的这样的一个趋势，最主要的原因就是经济下行。只要经济下行，企业的融资约束加紧，那么债务负担问题就会越来越严重。那么这个时候，中小企业融资就会更难，这一直是规律性的现象。那么中小企业，你要比如说前一段时间，
你 大规模的借债，对吧？甚至短贷长投，突然经济下行了，你还不上钱了，那就是有很多人逼你还钱，一还钱，一逼你还钱，你现金流断，现金流断了，你企业就基本上活不下去了。再加上当时确实出现了一些不当的极左的言论，所以导致了风声鹤唳，杯弓蛇影。那么我觉得主要是这两个因素，就是一个是经济下行，第二个是社会上出现了极少数不当言论，使得大家草木皆兵。所以这个时候最高层出来表态，那么要支持民营经济的发展，再加上正好今年是改革开放40周年，大家对于这个经济体制改革的方案，对于民营经济的态度何去何从还是有所期待的，所以这是一个比较敏感的时刻。